5岁男孩左肺竟然离奇失踪，不得已医生只能选择开胸检查，结果竟从肺部取出1颗人参。而可怕的是，这一切的罪魁祸首竟是母亲一个不起眼的小习惯。因为壮壮已经开始出现呼吸困难的症状，如果不尽快恢复其左肺通气功能的话，壮壮很有可能会出现生命危险。于是，医生们在确定手术方案后，便立刻将他推进了手术室。由于壮壮病情复杂，在场的所有医护人员都十分小心翼翼，赵主任更是做好了完全准备。很快，他便将堵塞壮壮左肺的异物取了出来。而在看到元凶后，在场人员都被吓了一跳，因为他长得和人参十分相似。它的形状就跟支气管的走向是一样的，就把气管就堵得严严实实的了。然后我们拿出来的时候呢，它的形状就跟气道是一样的，我们就叫它塑形支气管。之后，经过医生的化验发现，从壮壮体内取出来的这个东西主要成分是痰。当痰液失去水分后，便会形成痰栓存在于气管内。